好，我是贝倩妮，欢迎来到今天的文娱新天地。首先来看有哪些精彩内容。第24届上海国际电影节评委会成员集体亮相，今年报名了4000多部，报名参赛了400多部，都创了历史的最高纪录。我认为我们会为最年轻的评委这个身份所限制住吧，希望自己能够履行好评委的职责。我做导演也会有一些声音，然后呢，你看你怎么看待这些声音，让你更加能进步，是真正的进步。赘婿2宣布启动郭麒麟外挂升级。外挂开的还不够吗？外挂还不够吗？天才基本法、人世间同时开拍，雷佳音切换角色无障碍。我38年都在准备这个角色，我觉得我会完成的还行啊，等大家看吧。上海国际电影节刚刚开幕，评委会成员就集体亮相，举行了一场媒体见面会。今天我们开预备会的，他们告诉我，原来以为疫情之后报名的数量会减低，没有，今年报名了4000多部，报名参赛了400多部，都创了历史的最高纪录。除了评委会主席黄建新导演，评委席上还有不少我们熟悉的身影。炙手可热的拿奖专业户周冬雨成为电影节史上年纪最轻的评委会成员。首先我就觉得特别荣幸能跟这么多前辈然后一起工作，然后一起共事，对我来说是一次非常难得非常宝贵的学习经历。还有就是我认为我不会被最年轻的评委这个身份所限制住吧，希望自己能够履行好评委的职责，就是用评委的眼光和心态然后去进行这次评选。凭借电影《烈日灼心》获得第18届上海国际电影节金爵奖最佳男演员奖的邓超也在评委席之列。出道至今20年，他欣喜地见证了这些年中国电影的飞速发展。我第一次拍电影作为导演，然后有一个导演新力量，当时有郭帆导演，然后陆亮导演。今年我们在金刚川碰到，就特别多的感慨。看。洛阳从绣春刀一到二，然后现在已经拍刺杀小说家了，然后郭帆导演他已经宣布流浪地球二，我觉得对年轻人越来越包容。从喜剧电影分手大师、恶棍天使，到讲述父子情的银河补习班，再到我和我的家乡里回乡之路单元，导演邓超一路磕磕绊绊不断成长。除了感恩观众，他认为最好的回馈就是继续生产出更多的好作品。他也鼓励更多年轻导演能加入其中。其实花哨并不是电影手法，比如我刚做导演的时候会有些花哨，但那个东西其实是自己不懂，而且现在是一个很好的自学的一个好的时代。比如说我做导演也会有一些声音，然后呢你看你怎么看待这些声音，让你更加能进步，是真正的进步。而作为演员邓超，继2018年张艺谋的那部影之后，他就没有正儿八经的演过一次主角。影迷们也都纷纷喊话，邓超赶紧出来营业吧。很多影迷朋友说赶紧出来营业。对。我其实偷偷的在营业很久。对，有关于体育的，然后有关于人物命运的，也有真人真事的，然后也有，我怎么在这说这么。记者李培志上海采访报道。近日由新力传媒、腾讯影业和阅文影视携手打造的2021年度发布会盛大开启，各大剧组都倾巢而出，爱看电影爱追剧的你这下有眼福了。发布会上第一个带给剧迷的好消息莫过于《赘婿2》宣布正式启动，同时电影版也已经在计划中。至于剧情会有怎样的新发展，我们说不定可以从郭麒麟对第一季故事的意难平里面找到一点线索。我个人外挂开的还是不够吗？外挂还不够吗？还不够吗？因为这劲儿不够。这看是一方面，你眼睛又是另外一方面。当然了，咱还得合乎这个真实的这个事情的逻辑啊，也得不能瞎编。但我感觉，还是有很多这个可以说把它做得更好的地方。如果再有一次机会再拍一遍。在第一部里的表现被观众评价为时常流露出不经意的狠，对此郭麒麟也有点小无奈呢。你给我们来表现一个不经意的狠。三开了，别伤筋。我感觉我现在像个小动物。哎，那个，那你拜
新晋白玉兰最佳女主角童瑶也即将带着她的新作新居再度优雅来袭，不过搭档就换成了冯绍峰和张颂文。我跟颂文老师还有绍峰老师其实都有关系，至于是什么关系呢？绍峰老师你说一下。我跟诗源和青鱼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其实是他心里的白月光啊。然后我们两个人是有一些这个亲对的关系。这次的发布会上最忙碌的就要数雷佳音了，先后带着《天才基本法》和《人世间》两部新作品上台，但最让人震惊的事儿，莫过于在即将开拍的《天才基本法》里，他将出演张子枫他爸。一听说要演子枫他爸这个事儿，就首先就跳起来了，然后后来跟他讲了很多关于故事的内容，他后来看了剧本，啊，他非常感兴趣，然后才能促成这个事儿。我之前去年吧碰到子枫了，然后他一个人坐在那儿发呆，在一个活动上，然后我上去我就薅他，哎，听说我演你爸呀，你不吓死人？他说，哎，好像是，然后就没有更多的交流了。但是我看他演戏，真的是从这么点儿就在这儿看他演戏，我是觉得就是，毕竟我年龄大，哦，他说啥是啥，我就尽量配合他就完了。这也难免让人好奇，实际生活中的雷佳音是怎么和女儿相处的呢？我女儿也是一特没溜的一女儿，特像男孩。有那种窗户就不带走门的，然后我从小我也没把她当成女儿，其实就是我们这代人就是还是处朋友啊。天才基本法的故事是根据同名小说改编，充满了奇幻色彩，相较而言雷佳音的另一部作品人世间就要厚重很多。是从60年代一直写到现在啊，非常伟大的一个作品。我们买这个项目的时候他还没获奖，是严重的眼光。而对于几位主演来说，要演好这样一部剧压力也相当大。年龄跨度啊，因为我确实没演过这种年龄跨度的戏。我虽然没演过那么大跨度的角色，但是我觉得我今年38岁，我38年都在准备这个角色，我觉得我会完成的还行啊，等大家看吧啊。因为尤其这个角色其实真的也是离我非常的远的。他是一个特别温柔的这么一个女性角色，然后很善良很温柔然后很平静，但是其实生活中的我有的时候会有点起急，对，然后也比较像男孩子一样的性格，所以确实一开始的时候导演给了我很多的帮助。即将上映的电影1921的主创也在现场和我们分享了拍摄过程中最难忘的那些瞬间。我跟黄轩我们在天台上有一场戏，导演还有其他的我都觉得非常好，都已经很满意，但是轩哥他坚持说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我想再来一遍再来一遍，他就是反复的去磨这段的独白戏。在这次塑造人物的过程当中，黄建新导演包括郑大成导演一直在强调，在塑造一个伟人形象的时候千万不要给他标签化给他概念化，一定要融入自己的真情实感，去走入他的精神世界和情感世界。惠英红和胡先煦的新电影《瞧一瞧》月底也将正式开拍，这个组合很有新鲜感啊。人物关系就是他是我父亲的一个司机，然后他冒充他爸爸，对，跟我一路走到有半个中国吧，对，嗯，里面的。题材能说吗？也不能太能说。对啊，也不能太把那个剧情告诉你。反正里面很多那种，有笑的，也有泪的，也有哭的。对。胡先煦也透露，已经为角色减重10多斤，之后还要学一门更绝的手艺。我还要过几天要去学那个吊车。吊车我也要去。对对对对对，嗯，因为我们这里这个戏里面我们需要开不同的那种大卡车。对，虽然戏还没开拍，但是两位交流起来却像是已经认识多年的朋友般熟络，这都源于第一次见面时那个有趣的小故事。第一次见红姐的时候，那个时候红姐刚好是脚腕扭伤了，在一个活动里，然后我第一次见红姐面的时候，我从这个活动下来，我知道要跟红姐去演这部戏的时候，我就说我提前去打个招呼，结果红姐脚腕还挺厉害的，她就只能坐在那儿，她不方便站起来。
我就说啊，我呀，我给我就是我作为一个晚辈，我蹲下，我跟这个红姐握个手，结果那天裤子太紧了，我这么一蹲，我裤通一声给她跪那儿了，然后我说你干嘛？我所以我相信那次之后，在红姐心中，我至少一直都是一个有礼貌、很谦和。而且还很虔诚的孩子，然后还是挺可爱的。对，腾讯影业、新力传媒、阅文影视此次主题为向荣日新的2021年度发布会，共发布了70个影视项目，并启动了青年导演培养计划第三期招募。新一轮的追剧观影热潮是不是又可以期待一下了？记者邵春丽上海采访报道。6月12日下午，师傅样上海青年影人扶持计划在上海国际电影节公布，韩帅、梁明、饶晓志、王晶、曾国祥五位各有所长、充满潜力的青年导演最终入选。来，我们大家一块儿看一下，怎么样？三、二、一。发布会上，担任这次推荐人的导演宁浩更是表示，该计划提供给了年轻电影人一次很好的舞台。像此次该计划的推出，给这些电影人提供了一个更广阔的舞台。也能看出上海电影在培育新人、推出新人方面的决心和魄力，这是年轻电影人之幸，也是行业之幸。Y 计划是由上海市电影局指导，上海国际电影节和戛纳电影市场联合发起，旨在充分发挥平台优势和政策保障，为青年影人提供全方位的扶持。该计划在未来也有望跳出单一领域的限制，把扶持范围扩大到编剧、制片人等紧缺工种，真正做到覆盖全产业链。而为了更多地推动影视产业发展，静安区关于促进影视电竞产业发展的实施意见也在此次发布会上正式公布。在该政策的保驾护航之下，静安区也将进一步挖掘、引进、培育一批与上海建设全球影视创制中心相匹配的青年电影人才落户上海，集聚静安，打造影视产业人才高地。记者邵吉成上海采访报道。迪丽热巴一边美丽一边努力，告别了古装剧《长歌行》中美丽果敢的李长歌，热巴又马不停蹄地携手杨洋在都市爱情剧《你是我的荣耀》中漫天撒糖。以后我会很主动，你这样我很喜欢。文娱新天地上海采访报道。近日，电影《九妹村》的《暴风骤雨》在北京举行了新闻发布会。该片是一部反映当下农村生活的喜剧影片，描写了新时代的农村女性村支书金九妹放弃城市优渥的生活，怀着使命毅然回乡，带领乡亲们脱贫致富、奔小康的感人故事。记者郑甜甜北京采访报道。大家好，我是演员陈坤，在电影《1921》里面饰演的角色是陈独秀。《敬告青年》是陈独秀先生为自己主编的《新青年》杂志所写的发刊词。即使过去了100年，依然充满着鼓舞人心的力量。比如这段，我给大家读一下：青年如初春，如朝日，如百卉之萌动，如利刃之新发于行，人生最可宝贵之时期也。青年之于社会，有新鲜活泼细胞之在人生，唯主望于新鲜活泼之青年，有以自觉而奋斗而已。好，以上就是今天的文娱新天地，感谢收看，我是贝千妮，我们下期再见，拜拜。